范马杰克竟然在1天之内被打进2次医院，甚至追着原始人皮可一路跑到大街上。皮可受不了这种委屈，转身挥拳打了过去。杰克竟然在空中当起了陀螺，疯狂打转。杰克被皮可打倒，失去意识之后被紧急送到医院。刚刚恢复意识没多久，护士突然告诉德川，杰克居然不见了。すまない。途中で抜けてすまなかった。鈴木よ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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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鈴木よ。杰克的铁腿朝着皮可的脸连踢5次，虽然皮可仅仅受到皮外伤，却被杰克吓得拔腿就跑。这是皮可第一次见到怎么都打不败的对手。要知道，在皮可那个时代，被他打死就代表战斗落下帷幕。可眼前这个男人就是一个疯批，故意伤身体超过负荷，不顾后果摄取药物，甘愿折断4肢接受骨骼延长手术。皮可此时的恐惧就像人类畏惧鬼魂一样，被杰克一路追到大街上。经过2分半的思考，皮可在白垩纪不服输的傲气再次回归。自らが求めた、自らが認められる敗北。認めようにも、自らは深き昏睡状態のまま。生涯2度目の、日に2度の敗北。醒来的杰克再次冲出病房，遇到探望他的刃牙，告诉杰克他与皮可的战斗已经结束了。杰克认为自己没有承认失败就没有输。刃牙突然叫住杰克，将他昏迷后发生的事情全盘托出。皮可带着昏迷的杰克一路来到楼顶，将杰克绑在杆子上当成食物风干，以便日后享用。葬り去るではなく、大切に扱われる。敵ではなく、ごちそうとして。わかるよね、この意味。皮可接连击败烈海王、克四、范马杰克，接下来与皮可决斗的人也该轮到刃牙了。德川询问永次郎如何看待刃牙与皮可的对决，永次郎却说刃牙有着范马家族的优良血脉，相信刃牙一定会击败皮可。此时刃牙已经来到决斗场，不会再让任何一个人抢先挑战皮可。皮可突然起身，原来是科学家托人将暴龙肉空运过来，不知饿了多少天的皮可终于可以饱餐一顿。接着递给刃牙一块肉，刃牙接过肉块尝了一口，口感与味道相当不错。皮可吃饱喝足之后显然不想战斗，刃牙走上前拍了拍皮可的脸蛋，虽然这个动作一点也不暴力，伤害性不大，侮辱性极强。皮可瞬间怒了。ありがとう。分かってくれたんだな。俺が君を侮辱したことを。ピクル、君は進化した。君は今、生まれて初めて食べるためにではなく、誇りを守るために戦うんだ。仅是鞭腿就将皮可掀翻在地，然后迎面走了过去，狠狠踹在皮可脸上，踢出2里地，凌空跳起，再次朝着皮可猛地踹去。皮可顿时慌不择路，刃牙没有给皮可逃走的机会，窜到皮可背上牢牢锁住，险些被刃牙勒到昏厥。皮可猛地发力跃到10米高空，以极快的速度下落，两人猛猛砸在地面，一阵烟雾散去，双方跟没事人一样站在原地。